得无力，为政乃知难可测。近理看行见不难，水中周月真言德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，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一革，道则心肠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不尽，利物阴机终不利。三生四字体中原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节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谁把火烧天无敌？我闻恰似银甘露，消融遁入不失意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持者成古善知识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声持忍力？中应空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不畏缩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乡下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江川，寻师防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人汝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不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以诸融入何忧习？入深山住难若，沉吟云碎长空下。悠游静坐也生家，聚集安居时潇洒。觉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生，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即能解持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踊跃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低。降龙波，解虎溪，两孤金环敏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辞，如来宝藏清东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隐彻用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蛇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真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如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之
刚艳，飞荡空吹外道心。早早晨搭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急法虎，不驰云西沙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山城五姓皆醒悟。雪山匪逆更无杂，存出行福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共同如来合。一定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敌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五灵觉合交涉。不可回不可战，体若虚空物雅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密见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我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若是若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如早成经多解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状，力中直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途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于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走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过净土光实现。心法双旺，性却真，觉末法20世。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深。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。困不灭除令瓦碎，坐在心殃在身。不须愿术更由人，欲得不遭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旃檀林无杂树。欲觅生成法狮子住，尽林间独自游。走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儿蒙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欲成讨书行经论。分别迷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真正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知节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恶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欲小孩，空拳指上生时节。
子为月往施公，根尽法中须孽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王争得菜。在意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罪悟无生，早时成佛已经在。狮子头无畏说，身戳懵懂顽皮打。只知犯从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脱离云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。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慈劳。万两黄金亦消得，粉骨碎身为足愁。一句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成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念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昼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以兔尽，大物不拘以小节。莫将管戒谤苍苍，未了五经为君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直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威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通天咒，无影山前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道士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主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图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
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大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辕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羞耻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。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愿姓氏许月英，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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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后学晚上就学习到这里，非常感谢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全贤大德，也感谢师婷代理领读，感恩，再见。谢谢简妈妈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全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。晚安。好，晚安。